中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一兔精，大物不拘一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为了无君为君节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西路山地，拈花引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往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内震开护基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有莲成教归上圣。莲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鲜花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渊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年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使得西来白杨枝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世心常持念，善哉巴兰不来亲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撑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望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保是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骑早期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阿丘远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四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朝下真眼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学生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界内寻路径，念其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全正。弟子沈荣洲。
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愿将将以以上上诵诵经经功功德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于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回祖先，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回于向于父母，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回向向于子于子女，女，恳叩请辞，恳恳叩叩请请辞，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乐祖祖师，师，南海古佛，南南海海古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济公活公活佛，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月慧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慈悲悲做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祈求求战争战争止止息，息，世世界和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祈求风风调调雨雨顺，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安，，世所自导，世世所自所自导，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旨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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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点禅师，感谢庄周理任帮忙导读，感谢各位大德这样前贤这样今晚的参与，后续今晚导读完毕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晚安。谢谢。好，各位先生晚安，拜拜。谢谢。感谢先生讲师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连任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拜拜。经理晚安，讲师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坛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江老师晚安，红坛主晚安，感恩护谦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红坛主晚安，感恩护谦的慈悲啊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